这架纸飞机的翅膀也太大了吧！它的名字就叫做鸭子纸飞机。大大的翅膀能够给它提供更好的升力，让它飞得又远又稳。折法简单，一看就懂，一学就会。A4 纸上下对折，打开旋转一下。我们要从距离中心大约2厘米的地方斜上角做一条折痕，然后翻过来，沿这条折痕反方向对折，把这条边沿着这条折痕向上折，打开，翻过来，就变成了这样的形状。旋转一下，我们要从这里做一条平行于上面这条边的折痕。另一条边也是相同的折法，整体对折，旋转一下，要把这条边向上折，这个宽度大约1厘米，然后我们要从这个顶点到后边做一条水平的折痕。翻过来，按照刚才的方法再折一次，打开，整理一下机翼的形状，这样一款鸭子纸飞机就折好了。你学会了吗？